日本这次亏大了。为了从越南手中抢走我国几十亿的跨海大桥项目，以极低的报价恶意竞争，结果大桥刚用3天就坍塌。更离谱的是，桥塌了后，越南不去找日本，反而要求中国赔偿3000亿。那么一向要求严谨的日本是如何把桥弄塌的？最后我们吃了这个闷亏吗？其实，在修建跨海大桥初期，自知自己没有能力建造跨海大桥的越南，就想到了隔壁有着基建狂魔称号的中国。考虑到可以改善两国关系，我们不仅只报了36亿元的底价，并且还表示可以无力借贷33亿给越南。这下给越南高兴坏了，立马准备开始与中国洽谈合作。可就在这时，日本突然开出了一个越南无法拒绝的低价。越南听后十分纠结，因为他们知道中国的价格确实已经是预估的底价了。可随后日本就召开媒体采访，十分自信地表示，日本跨海架桥的实力一定会让世界看到。于是越南就为了节约成本，开始了和日本的合作。然而就在大桥竣工后，投入使用的第3天，这座跨海大桥就发生了崩塌事故，直接引发了越南民众的质疑。那么日本建造的这架跨海大桥为何会如此不堪？越南大桥仅使用3天就出现坍塌，而之所以会变成豆腐渣工程，和越南贪小便宜离不开关系。日本的基建实力虽然不如中国，但在国际上也是十分出色的。这么多年以来，日本也复刻过许多巨大的工程项目，但从来没有发生过纰漏的情况。在非洲建设大坝时，日本设计出一套非常合理贴合的设计方案，并用了最先进的材料，没有任何偷工减料的现象。可越南大桥的报价因为实在太低，为了能够不赔本，只能东拼西凑找材料完工。等越南的验收人员上桥检查时，发现大桥的一段处于明显下沉状态，而且大桥衔接处还存在缝隙超标等明显质量问题，根本无法验收。于是越南就要求日本重建，但却遭到了无情的拒绝，并表示自己都是按照要求做的，然后就撤出了该项目。束手无策的越南只好再次来求中国，我国最后出手了吗？贪小便宜的越南建大桥，结果才用3天就坍塌，其中原因非常搞笑。在越南的苦苦哀求下，我们也不能太绝情，于是就派出了顶级工程师前往。经过勘测后发现，这座桥梁不仅工程材料不达标，而且当地地质条件都没调查清楚等问题。对此，中国提出只能替换劣质材料，并对桥梁进行大规模改造补救。可一听到要大规模改造，越南就开始心疼钱包了，坚持要用原材料修复。中国无奈之下，只好按照越南的要求，将桥梁最大程度修复。但是由于各种无法改变的本质问题，只能限制通行正量，并且对桥梁定期进行维护，来达到延长寿命的效果。而越南政府虽然表面答应，可等到大桥正式开通后，越南不仅没有仔细审核车辆吨位，还放开权限让所有的车辆畅行。结果仅使用了3天，就发生了桥面坍塌。对此，越南不去找日本，反而找起了中国的麻烦，并向中国提出了3000亿人民币的索赔。贪小便宜还打算倒打一耙，对于这样无理的要求，我们自然没有理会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评论区留下答案。